圆圆的。这边，哎，嘟哒哒哒哒哒，吱咚。喂，起来把灯关上，睡觉不关灯啊！车辆起步，请坐稳扶好。下一站。要大同，便會一世將。我拉住我，放手啊！我冇拉住你喎。你干什么？根本就不懂我，你不说我怎么懂你啊？真正懂不需要说，你说了我不就懂了吗？说出来有什么意思啊？我不说你应该懂。我又不是算命的，我知道你几个意思啊。我没什么意思。